来看嘉义县科学教育中心伫北回二馆太空教育馆举办活动，拢总有900外学生参加，希望互偏乡的学生囡仔会当实际操作体验科学，学到课本以外知识。当石乡港期国小的囡仔，哪观察哪做笔记。嘉义县科学教育中心举办科学游学团的活动，馆内学生有无同的学习体验。啄木鸟它啄树木，可是它1秒内可以啄很多次，可是它头都不会怎样，因为它的舌头包覆住它的脑，让它脑不会震动。一个场馆进行实地的操作学习，那这样的学习比在纸上的一个教学对他们来说印象会更深刻。科学教育中心表示，上课的志工拢是学校退休的老师，有丰富的教学经验，佮配合成功大学教授指导的上课内容。屏东县的科学教育中心嘛专工来参加，希望会当参考嘉义县的规划。那这个课程呢，是由我们里面的馆员，然后还有我们里面的志工老师一起参与做研发。那我们是以目前的2个特展，还有我们的3D 影片这3个主轴呢，作为我们这次研发的主轴。退休人员的一个再引入去发展课程，然后变成是一个教学或者是引导学生学习这个部分。上课的志工老师讲，一个偏乡的学校参加的学生为1年甲6年拢有，所以上优化课程的时阵，内容都配合着无同年岁的学生，希望大家拢会当学到趣味的知识。记者林慧婷，嘉义报道。